兄弟们，要做就做最好的哈，不锈钢的，鱼轮、鱼标都可以打鱼标、打箭、打珠都可以哈。下面是瓷座，非常稳定，鸡苗导轨都可以装，导轨可以拆的，这有鸡苗。8股皮筋，皮筋可以升级，试一下威力哈，把这个弦挂上。先打个168箭试一下，拉开，把箭装进去。这前面是有一个磁铁的，这个箭，所以这个角度不会掉。稳了一批哈，非常稳哈，已经扎了很深的。它那个是全部都是硬纸壳子，很硬的纸壳子。再打个鱼标，就这种鱼标，理顺了装进去哈。这下面是鱼轮，不锈钢鱼轮。市面上基本上没有一款玩具能做到这个样子的，这已经是非常猛的哈，兄弟们。这一样的，它不会掉下去的，它不会掉的哈。刚刚是它太重了，打一下看一下，看没？非常猛哈。珠的话是打8毫米珠的，也是很准的。看一下，整体握持手感非常重哈。